大家好，我是 Chris， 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款蓝牙的耳罩式耳机，它叫做 Surge 3D。那这个耳机的牌子是来自美国，最近要登上募资平台了。我最近也收到了这个产品的测试，我使用了一段时间之后，我觉得还蛮推荐给大家这款耳机的。开箱之后里面会附一个收纳袋，它里面有一个麦克风，然后有一个 3.5 的转接线，还有一个 USB-A to Micro USB 的8 pin 的一个转接线，3.5 mm 的一个麦克风线。从它盒子里面附赠的东西就可以发现，它给的东西还蛮齐全的，各式各样的转接线它都有附赠，甚至连飞机的转接线它都有附上。但是其实它这个耳机主打的是一个蓝牙的耳机，所以这些线材也可以让你有线跟无线都可以轻松使用。那这款耳机比较特别的地方到底在哪里呢？因为它叫 Surge 3D， 它的意思就是说这个耳机也可以主动开启 3D 的环绕音效。所以，如果你使用不同的音源装置，譬如说 Mac 或者 PC， 还有手机，它都可以在装置上主动的开启 3D 环绕的音效。它的单体是40 mm 的大小，所以算是主流的耳罩式的规格。充饱电之后，它的续航时间可以高达30个小时。我刚开箱拿起这个耳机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它是非常的轻，所以我对这款耳机的第一印象就是它的负担不会太大。因为有些耳机它用的材质啊，或者是它的设计会造成它的耳机很大，或者是它的耳罩很大，所以就会很有负担，会很重，甚至它的侧压会很重。所以这款耳机它的侧压不重，然后它的耳罩也很柔软，所以这个不单单只是一个生活化的蓝牙耳机，它这个耳机里面也有附赠这种可拆卸式的麦克风，所以它也可以使用在电竞游戏上。你在玩游戏的时候，通常都会需要戴耳机，还有附那个麦克风，然后可以跟队友沟通。那这个也是可以胜任的。那整体这个耳机的做工一点都不马虎哦，它的耳机的伸缩处还有它的转轴处几乎都是使用金属的材质，所以我使用了一段时间这个耳机非常的坚固而且耐用。这款主机的主要的控制界面都在左耳，然后它是使用触控滑动式的。左耳罩除了是主要触控的装置之外，它的所有的开关键还有它的界面也都在左耳机，所以它的主机是在左耳罩这边。左耳罩下面一共有 3D 环绕的开关音效，然后电源键、3.5 mm 的接孔，还有充电孔。它的充电孔跟麦克风是一起共用的，而且它是使用 Micro USB 8 pin 的一个插孔。之所以会推荐这款蓝牙耳机，是因为它的功能非常齐全。这款耳机目前的募资价是2990，也就是说目前是在3000块这个价位，价格可以说是非常亲民，也是入手蓝牙耳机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选择。而且它的耳机单体，它是使用40 mm 的复合式的单体，所以我在听起来它的重低音表现确实给我一个很不错的印象。那如果开启它的 3D 环绕音效之后，打开之后我会感觉到音场其实会被延展开来，所以打开环绕音效其实是有感的。那如果你在玩游戏的话，譬如说我玩 PUBG， 我就会感受到它这个环绕音效给我的定位其实是比一般的耳机还要更清楚一点。它的环绕音效打开之后，我发现它的高音的部分有被提升。那游戏最重要的当然就是脚步声，脚步声是属于高频的，高频只要被突出，你的定位就会非常清楚。除了音质不错之外，它的耳机边缘也有搭上 RGB 灯效的一个设计。它的外观整体给人家的感觉很棒，就是圆形简约的设计，然后还有 RGB 的灯光，所以在外观上它也算是好看。它的隔音效果其实算普通，但是它比较轻的机身，还有续航非常久的30个小时的续航力，在户外来说其实体验起来是相当不错的。它的给我的印象是很好的，它的造型也很好看，所以挂在脖子上也算是一个很好看的装饰。那这款耳机的相关连结我会放在资讯栏。好，以上就是 Surge 3D 这款蓝牙耳机的介绍啊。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不要忘记按赞、订阅、分享，也不要忘记开小铃铛。那如果你想要看到我更多的产品开箱或者是体验的话，都可以在留言告诉我哦。那我是 Chris， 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啦，拜拜。